是顶国小1年甲班的学生。我今天要讲的故事是森林照相馆。有一天，有一个山林盖了一个照相馆。猫头鹰是摄影师，棕熊是助理。他们第一组客人来了，是狮子家族。他们拍了一个很可怕的照片。第二位客人，第二组客人来了，是猩猩家族。他们拍了一个很可爱的照片。第三组客人也来了，是蛇。他们是蛇家族，也拍了一个很可爱的照片。第四组客人来了，是老鹰。老鹰拍了一个很帅的照片。很多动物都来山林照相馆拍照。最后，熊猫孤零零的来这里拍照。猫头鹰摄影师说：“我要拍了。”这时候，熊猫很不开心的就开始拍照了。等一下，我们来了。最后，他们拍了一个很热闹的照片。最后，这个相片被挂在墙上。